玩个游戏吧，说假话游戏。说假话游戏。我其实有超能力。说呀，到你了。我并不聪明，成绩也一般，高考也不会考得比你好。你也挺快啊，都知道损我了。我认为嘛，我的猫都是画的。我其实是个光头，我戴的是假发。不是说假话吗？对，假话。我其实喜欢一个人很久很久了。